岁的熊黛琳与老公结婚两年多，夫妻俩终于在四月迎来一对双胞胎女儿。产后她曾在网络分享一家四口的天伦照，并写道：“终于等到你们了，画面看了都快蛀牙啦。”近日她再晒出女儿近照，并写道：“睡吧睡吧，我亲爱的小宝贝。”画面中她素颜温柔地亲吻女儿额头，母爱爆棚。虽然仅露出女儿侧脸，但肉肉的可爱模样和圆圆的耳朵，让不少网友惊呼：“耳朵圆圆的好可爱，耳朵看起来有福气呀！”天下娱乐整理报道。